要看何老师就是这一位，不要看他个子小。我们先看影片就好。各位，我想恳请大家仔细听哦，因为何老师虽然个子小，但是他过去的资历哦，曾在台湾霹雳火演过，F4流星花园也演过。然后呢，还有一点就是说，在那个朝九晚五哦，曾经跟主角哦对戏哦，所以各位好好看到这一位哦，他是未来的怎么样 super star 未来明星哦。那他也曾经呢，在2010年在他们的社区活动主持过一个新希腊地中海的中秋晚会。那既然他的课程名称是演戏，好有趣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的张校长，黄校长跟我们的张教授啊、哦，是不是我们社大的老师今年要办一个中秋晚会，由他当什么？当主编，你知道吗？当怎么样？编剧。然后我们来演一场戏，好不好？好。接下来呢，我大概讲一下哈。我看过这个何老师的课程的上课的地点很清楚，在舞蹈教室，地点是没问题。然后呢，课程的介绍也非常的 OK。然后呢，课程的大纲也非常的棒。但是呢，所有看完呢，有一个挺大的缺点，因为他是第一次到这边招生，所以招生简不简单？从小在苗栗长大，现在住桃园，所以招生是他的致命伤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刚刚我们这跟汪东青老师讲说，哎，汪老师你也是第一堂开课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当然呢，我们要在竹北社大要茁壮呢，一定要怎么样？自己喜欢自己的课程嘛。老师可不可以互相上课？可不可以？譬如说我对美法就有兴趣哈，还有一个二胡的老师，竹东社大的老师躲在那里，哎，我对二胡就有兴趣，我可不可以跟怎么样？哎，我来上你的课可不可以？至少10个人上课就可以怎么样开成嘛？课程开成是社大最重要的一个什么关键？你课程再精彩有没有用？没有人上课，那如何让更多人上课呢？老师自己来学嘛，学完了以后怎么样？把我们的怎么样所学呢，再回馈给课的我们的那个课学员嘛哈。好，所以呢，它的缺点是什么？非本地人招生容不容易？很不容易。而且呢，我真的很希望大家可以透过这样子互相分享交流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分享跟交流。每个老师，包含那个土地的老师在哪里？在这里。我也有兴趣，因为这个年龄哈，开始要投资，就是买什么买地嘛，对不对？人要赚钱，要懂得投资，要懂得理财，要找他，对不对？我有兴趣哦。我有兴趣就要上你的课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很希望，既然缺点找出来了。第一个就恳请怎么样，口耳相传，然后呢，恳请老师志工加入，可不可以？因为呢，何老师讲3个字来，挂脖颈的哦，哎，他的课程是挂脖颈啊，然后呢，能够让你的人生多彩多姿，每天在演戏呢，然后呢，边学边玩边享受，真的未来怎么样？未来的国际 super star 就是在座的不知道哪一位啊？那这个是我对老师的评分，他的评分到底要不要加上99分？为什么给99分？另外1分要靠怎么样？靠你们给不给他机会？因为老师是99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要靠在座的各位老师跟志工们有没有给他1分的机会，他一定会表现成是几分？100分，我相信200分都有。好，这是对老师的介绍哈。来，接下来换另外一个老师。